喉咙里总像卡着一口痰，想咳却怎么也咳不出来。好不容易咳出来一点，又觉得还有一口堵在那里。白天讲话讲几句就开始清喉咙，晚上刚躺下又一直咳个不停。最难受的是，明明感冒已经好了，咳嗽却拖了几个星期，甚至1个多月都还没有完全好。尤其很多50岁以后、60岁以上的朋友更容易遇到这种情况。早上起床第一件事就是不停咳痰，天气一变冷会咳，天气太热吹冷气也会咳，有时候只是闻到一点油烟香水味，吃一点油炸上火的食物，喉咙就开始发痒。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有没有发现，有时候最难受的不是一直咳，而是那一口痰卡在喉咙，上不来下不去，讲话都觉得不舒服。为了让咳嗽快一点好，家里买了一大堆保健品，别人介绍这个止咳糖浆，买回来试试看，听说那个润肺产品不错，又买一盒，结果花了不少钱，喉咙还是一样不舒服，痰还是卡在那里，嘴巴越来越干，嘴里发苦，胃口也变差了，甚至喝太多补品，肚子反而胀胀的不舒服。到底问题出在哪里？是不是肺越来越差了？还是年纪大了，咳嗽就很难好？其实很多时候不是痰太多，而是身体把痰排出去的能力变差了。我们的呼吸道里面有一层很重要的黏膜，上面还有许多肉眼看不到的小纤毛，您可以把它想象成一排排很细很细的小扫把，平时它们会不断摆动，把灰尘、细菌、多余的粘液一点一点往喉咙方向送，再透过咳嗽排出体外。可是随着年龄增长，再加上空气污染、抽烟、慢性发炎，甚至长期睡眠不足，这些小纤毛摆动的速度可能会变慢，痰就容易越来越黏，越黏就越难咳出来。于是很多人就会觉得喉咙一直有东西卡着。其实真正让人难受的往往不是咳嗽，而是这一口一直排不出来的痰。前几天一位65岁的林阿姨跟我说，医生，我最怕的不是咳，而是晚上睡觉一直觉得喉咙有痰，咳也咳不出来，一整晚翻来覆去，连睡觉都睡不好。我相信很多朋友听到这里一定会点头，因为这正是很多中老年朋友每天面对的问题。那么有没有一种比较温和的方法，可以让喉咙舒服一点，帮助痰比较容易排出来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聊一种很多人都听过的食材——罗汉果。不过在介绍它之前，我先提醒大家一句，今天分享的内容比较适合作为日常饮食和润喉保养的参考，并不能代替药物治疗。如果您已经持续咳嗽超过3个星期，出现高烧、咳血、胸痛、呼吸困难，或体重明显下降，就不要一直自己泡茶喝，一定要尽快到医院检查，因为有些咳嗽的原因需要进一步诊断和治疗。那么为什么这么多人喜欢喝罗汉果呢？它到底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？很多朋友第一印象就是罗汉果好甜。没错，罗汉果的甜度大约是蔗糖的数百倍，但这种甜味主要来自一种天然成分，叫做罗汉果甜苷 Mogrosides。 它和一般精制糖不同，不会因为很甜就一定带来同样的热量负担。近年来，一些实验室和动物研究发现，罗汉果甜苷具有抗氧化、抗发炎等特性，也可能帮助保护呼吸道黏膜，减少刺激带来的不适。不过，目前针对人体治疗咳嗽的证据还有限，因此我们可以把它看作一种帮助润喉、舒缓不适的天然饮品，而不是治疗咳嗽的特效药。您可以把我们的呼吸道想象成一条每天都要工作的高速公路，如果这条路保持湿润顺畅，粘液就比较容易随着纤毛慢慢排出去。如果路面越来越干，越来越黏，痰就容易堵在半路，咳也咳不出来。很多人喝温热的罗汉果茶后，会觉得喉咙舒服一些，说话没有那么费力，这也是为什么它一直深受欢迎的原因。不过，光喝罗汉果并不是每个人都适合，更重要的是，您要先知道自己的痰到底属于哪一种，因为不同的痰适合的搭配也不一样。接下来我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在家就可以先观察自己的痰，帮助了解身体目前的状况。刚才我们说到，并不是所有的痰都一样，
很多朋友一听到咳嗽就急着买止咳药、润喉糖，甚至看到别人介绍什么偏方就马上跟着喝。可是如果连自己的痰是什么情况都不知道，再好的方法也可能用错地方。其实你每天早上刷牙的时候就可以先观察一下，不用很专业，只要看看颜色和感觉，大概就能知道一些线索。如果咳出来的痰是白色，比较稀，而且天气一冷就容易咳，喝冷饮也容易不舒服，这种情况很多时候比较偏向呼吸道受到冷空气刺激，或是恢复期的咳嗽。如果痰是白色但是很黏，总觉得卡在喉咙，咳半天都咳不出来，很多中老年朋友最常遇到的就是这种情况。如果痰变成黄色或黄绿色，而且喉咙红、口干、口苦，甚至伴随发烧，那就代表身体可能有感染或发炎。这时候就不要一直自己泡茶喝，而应该尽快让医生检查。还有一种情况更要特别注意，如果痰里面出现血丝，或者连续咳嗽3个星期以上都没有改善，再加上胸痛、呼吸困难、体重明显下降，这些都不是普通咳嗽，一定要尽快到医院检查。千万不要觉得再喝几天罗汉果就好了，因为真正重要的是找出咳嗽背后的原因。了解自己的痰之后，我们再来说说为什么很多人泡罗汉果的时候不是单独泡，而是搭配其他食材。因为每一种搭配都有它的特点，针对不同症状的黄金搭配配方。第一种也是很多人最喜欢的一种，就是罗汉果加金银花。很多朋友会问，为什么一定要加金银花？其实它们两个可以说是一对黄金的搭档。刚才我们说过，罗汉果里面最特别的成分就是罗汉果甜苷，它具有抗氧化、抗发炎等特性，也可能帮助保护呼吸道黏膜，让喉咙受到刺激时口臭、口苦、口甜，感觉比较舒服。而金银花呢，金银花含有绿原酸和木犀草苷等植物活性成分。现代研究发现，这些成分具有抗氧化作用，也参与调节发炎反应，因此金银花一直是中医常用来调理咽喉不适的植物之一。所以这两个搭配在一起，并不是谁的效果比较强，而是一个帮助润喉，一个帮助舒缓咽喉不适。很多人喝起来会觉得喉咙比较舒服，讲话也没有那么容易沙哑。我认识一位退休老师，今年62岁，他每天都要照顾孙子，还喜欢参加社区活动，讲话特别多。以前一到下午喉咙就开始发干，声音越来越沙。后来他每天泡一杯温热的罗汉果金银花茶。他告诉我，不是喝了一次就完全不会咳，而是觉得喉咙舒服很多，说话没有那么容易累。那么这杯茶应该怎么泡呢？准备1/4颗罗汉果，金银花3到5克，加入500到600毫升热水，浸泡10到15分钟就可以慢慢喝了。一天1杯就够了，不需要一直喝，也不要泡得太浓。讲到这里，我也想问问大家，您是不是也有这种感觉？不是一直咳不停，而是总觉得喉咙里面有一口痰，清也清不干净，说话之前总要先咳咳2声。如果您也有这样的困扰，欢迎在留言区打一个有，让我知道有多少朋友跟您有一样的烦恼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第二个黄金搭配。如果您属于痰很多、胸口闷，吃饱以后还容易觉得肚子胀，那么这个搭配很多人都会很喜欢，它就是罗汉果加陈皮。罗汉果加陈皮这一杯茶，很多50岁以上的朋友都会喜欢，特别是平常总觉得喉咙有很多白白的痰，咳不干净，胸口好像堵着一口气，吃完饭还容易肚子胀，一直打嗝的人。那么为什么是陈皮呢？很多人以为陈皮就是普通橘子皮，其实不是。陈皮是成熟橘皮经过晒干陈放后的食材，它里面含有橙皮苷、hesperidin、新性川陈皮素、nobiletin、新性等黄酮类成分，还有一些天然挥发油。现代研究发现，这些植物活性成分具有抗氧化作用，也可能帮助促进消化，改善胃排空，并帮助缓解腹胀。在传统中医应用中，陈皮也常被用来帮助理气、燥湿、化痰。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这样，如果痰是一团很黏的东西，陈皮就像帮助身体把这团东西慢慢松开。
让喉咙没有那么闷，胸口感觉比较舒畅。当然，它不是把痰一下子化掉，更不是喝一杯就把肺里的痰全部排出来，而是作为日常调理的一部分，让很多人觉得比较舒服。我记得有一位68岁的刘先生，年轻的时候抽烟，后来虽然戒掉了，但每天早上还是会咳很多白痰。他说最难受的不是咳，而是胸口总觉得闷闷的。后来他在营养师建议下调整饮食，也养成每天喝温水、适量运动的习惯，偶尔搭配罗汉果陈皮茶。几个月后，他告诉我，早上清喉咙的次数少了一些，人也觉得轻松一点。那么这杯茶应该怎么泡呢？准备1/4颗罗汉果，陈皮3克左右，加入500毫升热水，浸泡15分钟，就可以慢慢饮用。如果陈皮比较厚，可以先用温水稍微冲洗一下，再放进杯里，香气会更容易释放出来。接下来我们来说第3个黄金搭配，也是夏天很多朋友特别喜欢的一种，罗汉果加菊花。很多朋友都会问，为什么又是菊花？其实菊花里面含有木犀草素、luteolin、星星芹菜素、apigenin、星星等植物黄酮类成分。实验研究发现，这些成分具有抗氧化作用，也参与调节发炎反应。所以当天气炎热，或者觉得喉咙红、口干、口苦、鼻涕偏黄的时候，很多人会选择泡一杯罗汉果菊花茶，当做日常润喉饮品。不过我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果已经发高烧、呼吸困难，或者黄痰越来越多，身体越来越不舒服，就不要一直喝花草茶拖延时间，而是应该尽快就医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那么这杯茶怎么泡呢？1/4颗罗汉果，菊花5到6朵，加入500毫升热水，浸泡10分钟左右就可以饮用了。说到这里，我想提醒大家一个很多人都会忽略的重点，是不是每个人都适合喝罗汉果？答案是不一定。因为从传统应用来看，罗汉果、金银花、菊花这几种食材都偏凉一些。如果您平时特别怕冷，喝一点冰水就容易拉肚子，手脚常常冰凉，胃也比较怕冷，甚至吃一点西瓜、绿豆汤就腹泻，那么泡罗汉果的时候就不要放太多，建议把罗汉果的量减少一半，再放2到3片新鲜生姜。为什么要放生姜呢？因为生姜含有姜辣素、gingerose 和姜烯酚、shogose、星星等活性成分。现代研究发现，这些成分可能帮助促进胃排空，缓解恶心，也让不少人觉得胃部比较温暖、舒服。所以加几片生姜不是为了改变罗汉果的作用，而是为了让这杯茶更适合脾胃偏虚寒的人。最后我想跟大家聊聊，很多人喝罗汉果时最容易犯的2个错误。第一个错误就是泡得太浓。很多人认为，既然罗汉果对喉咙好，那放越多效果一定越好。于是一次放半颗、1整颗，甚至1整天反复冲泡，不停的喝。罗汉果味道很甜，适量泡饮即可。一般来说，一次用1/4颗到1/3颗，已经足够泡500到800毫升的热水。反而有些人喝了以后会觉得胃不舒服，甚至容易腹泻。第二个错误就是把罗汉果当成止咳药。罗汉果可以作为日常润喉饮品，但它并不能代替药物。千万不要因为觉得罗汉果不错，就一直拖着不去看医生。罗汉果可以帮助润喉，舒缓喉咙不适。搭配不同食材，可以依照个人情况作为日常饮品，但它不是万能药，更不能取代正规的医疗制。您平时有没有喝过罗汉果茶？您最喜欢搭配什么食材？喝完之后有没有觉得喉咙比较舒服？欢迎把您的经验写在留言区，说不定您的分享就能帮助到另一位有相同困扰的朋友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影片对您有帮助，也别忘了帮我按一个赞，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。